怀斯是我很喜欢的画家，我一直打算做一个关于他的作画技巧和审美逻辑的分析，但是和老婆、同事还有朋友们聊了很多次以后，他们都一致觉得怀斯的父亲特别有魅力，应该一起讲讲。所以本期视频我想把怀斯的父亲也介绍给大家，同时我还会借助怀斯的采访稿，帮助大家从怀斯自己的角度上去理解他绘画的思路和价值观。我们现在开始正式了解怀斯的旅程。怀斯出生在一个绘画氛围特别浓厚的家庭，他的父亲纽威·康瓦斯·怀斯是一位著名的童话故事插画家，3位姐姐中有2位是画家，这2人后来都嫁给了画家，而且还是他父亲的学生。怀斯从小生长在一个艺术氛围浓厚的家庭，在这种家庭艺术传统的培育下，他的2个儿子也都从事艺术工作。大儿子尼可拉是纽约的画商，二儿子吉米则是一位写实画家。怀斯的妻子贝西是他的秘书，来自世界各地写给怀斯的信件大部分都是由贝西处理的。他还把怀斯父亲的书信加以整理编辑成了一本书。本视频绝大部分的内容都来自于怀斯和他父亲之间的书信或者采访。怀斯是家里5个孩子中最小的，从小就患有慢性疾病，身体虚弱，未能和一般的小孩一样受到学校里的正规教育。对怀斯来说，他的家庭就是他的学校，他接受的就是他父母的教育。在父亲的悉心照料下，他开始画家的生涯。怀斯的父亲纽威·康瓦斯·怀斯，他曾到特拉华州的威明顿跟随当时最著名的插画师哈瓦特·派尔学习。他是19世纪70年代美国插画黄金时代最著名的插画家之一。而老怀斯最敬爱的欧洲画家则是意大利印象派画家塞根迪尼、法国田园画家米勒、英国风景画家康斯坦堡等。他们的绘画都有一个共同的特征，就是以淳朴的田园生活为主题，表现了乡土气息。不过这都是老怀斯一直向往的效果，他自己的插画并不是这种风格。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他的作品，是一种典型的叙事类插画，强调画面的戏剧冲突，强调严格的主次关系，其核心技法来源于法国古典主义绘画，就像大卫·安格尔、杰罗姆那样。所以老怀斯真正擅长的绘画技巧就是他的老师哈瓦特·派尔教给他的这种叙事类插画技巧，而他首先教给孩子的其实也是这一类绘画技术，但他的教学方法却十分高超。怀斯从9岁起就开始学习水彩画，12岁时在家里演过莎士比亚的名剧。老怀斯经常在美国的庆典节日时在家里安排节目，鼓励5个孩子演出莎士比亚的剧目。在这个过程中，他会重点让他们去感受角色的情感，还会教他们去如何创作戏剧剧本。其实插画师的核心能力就是用视觉来表达故事，而对故事表达研究最深的就是剧本和小说。老怀斯这种方式能够让孩子感知叙事的节奏以及角色的情感，这恰恰是唤醒插画师创作欲望的关键。情绪的表达是大部分动力的根源，优秀的插画师往往都意识到了这个根本。所以啾啾的作者荒木飞里院在漫画书里面讲了很多知识都和绘画无关，基本上是教你如何创作剧本的。因此老怀斯在教授绘画技巧时，也是基于演员角色扮演的这种逻辑来教的。我们可以从怀斯的只言片语中感受到老怀斯在教学中的一些理念，要将自己完全投入去体验描绘的对象，如此才能深刻地描绘出自己所刻画的人或物。倘若你画的是一位驼背的人，你自己的背也必然会感受到疼痛。画肖像时，他教我感受颧骨和眼窝，感受背后的情绪。因此即使到了生命快结束的时候，怀斯仍然时常用手去摸模特的头，靠近去感受对方的呼吸，通过这种方式去仔细观察。在怀斯最满意的人物画《爱国者》这幅画中，他就是使用这样的方法的。怀斯晚年的自述中如此说道：我和拉菲克兰只共同相处了1个半月，但贝西说我几乎变成拉菲了。谈论他时带着一种缅因州特有的气质，最后总有说不完的话，能使人感受到真实的一面。我喜欢这样的朋友，71岁高龄却仍然生气勃勃，有深度且敏锐，那样威严、骄傲而且有理性，那是一种难得一遇的又能够和你相处融洽的典型。我和他无所不谈，甚至是性的方面。我们之所以合得来，是因为我晓得他另外一面，真实的一面。他是一个绝对的爱国主义者。你看怀斯画的每一个人，他都需要这样深入的交流，融入到他的生活之中，他才能动笔画得出来。他很少受人委托画肖像，但喜欢画那些他认为有特殊印象的人物。他所画的人，有些是他本人的延伸，有些深入他的过去，唤起他对往事的回忆，
也有一些是在不可琢磨的情景下完成的。他请来的模特有许多人就像怀斯自己一样，一生中都没有到过较远的地方，譬如缅因州的英格兰人。芬兰人这幅画画的就是缅因州的一位邻居乔治·伊里克森。林克画中的男孩林克是一个做什么事都不能长久的毛躁小子，也是怀斯附近的友人。他唤醒了怀斯对自己身上一部分童年的印象。他和作画对象建立这种情感，以及最后落回到绘画中的那种深刻的刻画和感情的流露，这些基础的能力正是他父亲培养出来的。怀斯还在公开的采访中这样评价自己父亲的教学：他是一位伟大的教师，因为他让你真正的去体验你自己对一切事物的看法，唤起你对物体之本质与特性的好奇心。他教导我们说，绘画必须反映画家的内心，这就是绘画的方法。老怀斯一向反对向学生灌输绘画规则或者公式，他极力主张人只能画他了解的最深切之物，而且必须心领神会与其共处，深入内在，成为其不可分离之部分。用真心就可以把画画好了吗？那当然还不够。老怀斯作为一个很厉害的插画师，不仅仅会讲述一些核心理念，他还会扎扎实实地教孩子们具体的作画技巧，亲身示范。他认为基础的技巧是进入个人风格表达境界之前必备的知识，但他更高明的地方就在于接下来的处理中。他会在这其中注重观察每个孩子在绘画中流露出来的特性。他并不是放任孩子随便画，他认为只有在一个相同的框架知识体系下，才能看到所谓的个性差别，这样才能了解孩子的特点，做出真正针对性的指导。而在教授孩子们作画的过程中，老怀斯为孩子们树立了3个非常关键的价值观。第一个就是面对问题绝不逃避，要深入其中，研究的足够深刻。这种对深刻本身的信仰深深地影响了怀斯，使得他早些年作品中对于死亡、对于虚幻、对于孤独这些更加深刻的主题给予了足够多的关注。比如1944年的圣诞节之城，怀斯为一位好友的母亲创作了一幅作品，那位好友的母亲于圣诞节早晨去世。这个作品里甚至能看到一些超现实主义的味道。典型代表还有1949年所画的幽灵，他拒绝那种甜美的画风，我们能在他的绘画中感受到沉郁的气息。这些都是他一些风格性的短暂实验性作品。他运用熟练的技巧创造出许多特殊的气氛，例如像鬼一般的人物、列强、光影。在这些作品中，他常常强调那种不安和戏剧性的效果，所以怀斯才会在采访中说出那样的话：我厌恶写实作品中的甜美气息，那是我技法发展上力求避免的危机之一。我能将融雪后的水流画得非常美好，令人觉得优美而赏心悦目，但那并不是我追求的东西。说回老怀斯的教育，他教给子女的第2个重要价值观就是要敏锐地感受一切，接纳一切。感受是一切创作的源泉。老怀斯曾费尽心机地启发孩子们去感觉、去体验。他认为只有培养好这个东西，才能让子女们充分地去发挥自己的创造力。例如，怀斯第一次远离家乡到缅因州时，他非常想念家乡。老怀斯告诉他，强烈的思乡情绪是人类成长过程中必经的痛苦情绪，年岁愈长，这种反应愈强烈。这就是老怀斯的反应，他并不是去安慰或者帮孩子把问题给解决掉，而是告诉他们如何去面对困难，并且去感受这些困难带给他们的情绪。其实这才是一种真正要进入生活的状态。生活是无常而多变的，面对生活，老怀斯既不积极也不颓废，而是以一种平和的心态去接纳。这样的人对生活的一切自然是敏感的。所以在老怀斯的信中，我们总能看到他对自然景物极其细腻的观察。例如他写给孩子的一封信里面这么写着：大地被一层浓雾笼罩着，眼前所见的一切都像是有显微镜放大的效果。不远处的一棵树看上去很大，但却模糊。站在眼前的一个人看上去简直像塔一般高大。长靴走在乱草地上，发出轻微的沙沙声，也会变成一种巨响。在我的右边，一片深草地点缀着快凋谢的黄花，我可以隐约听见小河中潺潺水声和云铃声，好像冰河中的水流。这就是老怀斯的文字，它是如此的细腻，他的视觉感知如此深入。那他是如何培养自己的孩子去建立这种敏锐的感知呢？其实主要是通过倾听、发问和鼓舞的方式来激发的。我们来看看他和女儿的书信案例。当他的长女亨瑞蒂在小时候曾经注意到某条路，使他回忆起了新英格兰时，老怀斯因此这样给女儿写信。他问道：是什么原因使你回忆起新英格兰呢？
那个石头墙、木屋或者草地都没有特别的标志，而且我觉得那并不像英格兰。女儿很快就回信说道，起初是因为路面的颜色，再加上道路两旁沿着篱笆爬满的紫葡萄藤的颜色，这些使我回忆起新英格兰。他就是这样，每当孩子看到了什么，产生了怎样的感受时，老怀斯都会追问为什么，是哪些具体的意象激发的。当孩子说出来以后，他并不会做一个正确或错误的判断，而是直接表扬，因为在感觉的世界里没有对错，只有真诚与否。这便是怀斯一家人相处的心得。老怀斯鼓励每个孩子去开垦自己的宇宙，更重要的是，怀斯一家人都倍感珍贵的那种生活理想，从生活上最平凡的家常琐事里追求最大的快乐与启发。平凡的事物之间充满了不平凡的细节，这样的价值观借由老怀斯的身体力行和家庭氛围渗透到了怀斯的血液里。所以在怀斯早期初入画坛，逐渐放下水彩画转型淡彩画的这段时间里，他画的往往就是各种平凡的生活事物，例如路边随处可见的草地。他仿佛是用显微镜般在观察每一个具体的细节。有的画家会画得很潇洒，用寥寥几笔去概括一个东西，但是对怀斯这样敏感的人来说，那些细节是这些事物存在的生命本质，他不能舍弃这些细节，因为这些看上去无关紧要的细节蕴含了他感知到的更深刻的真诚。这些画的共同特点就是看上去是一个很远的视角，但仔细一看，细节却很精致，就像是走近了以后才看到的效果。这种视觉的大小与细节的大小的反差，将孤独感营造了出来。清晰的细节会让一个事物显得孤立。正如怀斯自己所言，人们常提到我作品里忧郁的气氛，而我的确至今也仍然有这种感觉。但我想我的作品不能说是忧郁，而应该说是有思索性的。我经常思考，去想过去和未来的许多事情。我偏爱冬天和秋天，你可以从我的风景画中体会到那种秋天的孤寂与冬天的死气沉沉。整个画面并未明朗化，仿佛有什么事情隐藏在下面一样。但我们在他绘画中感受到的这种孤独，并不是一种令人痛苦的东西，而是在他父亲影响下持续的对生活细节进行观察以后所获得的一种喜悦。到此为止，我们已经了解到了老怀斯带给怀斯的两个价值观影响，但这还不足以使怀斯成为一个伟大的画家。伟大的画家要自觉地承担历史使命，这种宏大的责任感才能使得画家站在一个极高的视野，在艺术的道路上长久地探索下去。而这正是老怀斯留给怀斯的第三个价值观：关注自己的生活，建立真正属于美国人的艺术。那个时候美国刚刚崛起，这是当时美国文人普遍具有的爱国情怀，他们急切渴望在欧洲列强面前找到一种文化上的自信，匹配他们经济上的崛起。老怀斯坚决主张，唯有当艺术家团结起来反抗当时外来流行风格，而以一颗与国土与大众紧紧贴合的心来从事创作时，才能产生伟大的属于美国的艺术风格。他蔑视那些远离乡土迁到城市中与所谓艺术圣地为伍，追赶时髦，或那些到国外旅居而不浸润于自己家乡文化的艺术家们。因此老怀斯很崇拜丢勒、莫兰迪、荷马这些自始至终与日常景物接触而予以升华的作品，所以我们才能够在怀斯的绘画中看到许多对身边某一个角落事物的描绘的作品，比如空荡的房间、被海风吹拂的窗口、墙壁上挂着的一杆猎枪、一件挂在门口的衣服。这遵循了老怀斯对艺术的理想，在平凡中追问不平凡，专注于自己的生活，挖掘得足够深刻。很多人都知道，怀斯一辈子就待在一两个地方画画，没有怎么出去旅游过。他曾为自己这样的生活辩护过，并且抨击过当时美国一些崇洋媚外的现象。他说，我毫不客气地忽视了那些外国的艺术家，我提到的美国是纯粹的美国，不像别人总是说塞尚毕加索如何如何，他们总是说在绘画上我们美国人仍然是非常幼稚的。我所说的并非绘画的实质，而是绘画中的美国特质的问题，一种与生俱来的特质，也就是什么才是美国的艺术。我认为法兰兹克莱因虽然抽象，但在这方面表现依然很强烈。爱国者那幅作品中也有一种淳朴原始的特质，我相信只有美国的画家才能画得出来，那是一种纯净的美。老怀斯一直渴望做出属于美国人的艺术，这样的志向也就传承到了怀斯身上。虽然老怀斯曾在哈瓦特派尔门下受过很好的绘画技术指导，但他为了谋生一直从事插画工作，这是他始终引以为憾的，但却也始终觉得
没有时间去描绘自己肉眼观察到的乡村生活，没有创作这样的作品，对他来说是一种遗憾。他觉得那才是一门艺术家真正的职责，而不总是以夸张的手法刻板的去描绘一些浪漫的想象中的英雄故事。老怀斯一直想像怀斯那样画出一种凭借自己的生活而体会到的作品。因此我们可以发现，老怀斯几乎是把他一切关于艺术的美好理想都在他的教育过程中传递给了孩子。他深刻地意识到了生活中的琐碎会不经意间的持续地谋杀一个人的创作感知。每个人的生命都是有限的，画家要主动地把自己的生命投入到对生活的感觉中，而不是对生存的焦虑里。所以老怀斯通过自己的工作努力地保证了家庭的收入，保证了自己孩子在最开始进入画坛的时候可以衣食无忧，去尽量的去画自己想画的东西，帮助怀斯在早期的绘画世界里可以像童年一样，仍然沉浸在那种天真的感知中，那种远离了生存焦虑的世界里。怀斯是幸运的，他的家人们都为他营造了一个近乎完美的艺术氛围，使得怀斯的感知能力被不断的培养和正向反馈，进入到了一个良好的正循环之中。而当时刚好美国整个社会风气也非常接纳怀斯的画风，以至于怀斯自己都很感慨自己足够的幸运。他说，这是我的幸运之处，在美国画坛上我可以说正逢其时，过去我是孤独的，但现在许多写实主义画家辈出。以上便是老怀斯留给怀斯的3个价值观。怀斯一直以为父亲会陪着他在艺术的道路上探索下去，然而在1945年的冬天，无数画家的梦中情霸老怀斯因车祸去世了。这个事件深刻地影响了怀斯，他陷入到了巨大的悲痛之中。怀斯后来回忆说，1945年父亲去世在我一生中是一个重要的转折点，这个时候感情对我来说变得真正重要了。我和父亲感情深厚，他是我唯一的良师，而且是位杰出的值得尊敬的人。当他去世时，我只不过是一个普通的水彩画家，大部分作品只是漂亮虚张声势而已。他去世以后，真正有股力量驱使着我，使我努力想做点什么，证明父亲对我的教导并没有白费。我开始认真去做些严肃的事情，而非游戏般的去描绘周围的自然景色。我有种极其沉重的情绪，所以可以说，由于他的去世，使得我的风景画发生了一种根本意义上的转变，那就是父亲所具有的特质。父亲过世后，我所描绘的第一幅蛋彩画是1946年的冬天，描绘一名男孩在强烈的冬季阳光下从山坡上奔跑而下，他的手向后伸去，黑色的身影拖在后面，远处有一点积雪。画中的男孩就是伤心彷徨的我，伸向空中摇动的手是我自由的灵魂，似乎在摸索着什么。山坡的那一边是父亲出事的地方，我是如此的悲伤，以至于无法下笔画他。而那山坡最后也成了代替他的画像。我花了整个冬天的时间去画他，这是我唯一能够驱逐内心恐惧的方法，而且我能够从中获得一种振奋。这是我生平第一次为了某个真正的理由而绘画。2年后，他又创作出了他最知名的作品《克里斯蒂娜的世界》。怀斯说，1948年，我画这幅画时几乎花了整个夏天的时间。我留在缅因州的房里作画，也没有特别的人来到画室里看这幅画。当时我想这幅画很平淡无奇，然而如今每个星期怀斯至少都会收到一封来自世界各地的信件，询问这张画中的少女到底在做什么。怀斯说，有一天我在欧逊家的楼上向外看去，看到克里斯蒂娜在草原上爬行，于是想用蛋彩画表现这幅画。我在山坡上驻留了几个月，在那片棕色的草地上，我一直想象着她穿的那身粉红色的衣服。有一天看见克里斯蒂娜去探视靠近海边的祖坟后，拖着身躯走过那片原野时，终于有了画这幅画的构想。画中的少女成为一个最主要的焦点，整个画面四周的空旷与孤寂都集中在了这个清晰的焦点上。怀斯说，假如我知道某些事物必定如过眼云烟一样稍纵即逝，我就能够整个月的去画那个事物。父亲的离去让怀斯意识到了没有什么可以一直陪着他，绘画的感受也会稍纵即逝，如果感觉来了，就要不顾一切的去抓住那个瞬间。老怀斯因此以另一种形式活在了怀斯绘画的每一个瞬间里，那是怀斯对生命无常的觉察，也是他对父亲深深的怀念。那么这个视频到这里就要告一段落了。关于老怀斯是如何培养怀斯的话题就聊到了这里，我就不再继续发表自己的什么看法了。我是喜欢分享绘画内容和思考的维维老师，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有帮助，记得一键3连，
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